那你是不让他玩啊？我让他玩，他主要不玩我呀。哎呦我的妈！不玩你行，那咋回？用过啥呀？还是让自个儿不中用，真的。你说你要会骚会浪会贱的话，他能放自己家那肉，他不吃，他非得到别人家食儿去？笑，放里几个呀？反正我那3个是放里了，那个就吐门口了，不知道算不算？你别算了。这家还来个晕兵，你说你再给他第2回机会、第3回机会，他要再1、再2、再3，他都不中用，那他指定是不行了。对，那主要是当时整的，你说你这亲的跟他抓心挠肝的，多难受啊！整的还给你聊着起来了，完他完事儿了。这可倒好，你这绝活他妈挺牛逼，你教教我呗，你这慧眼识蛋呢？不是，实那是。等会儿我高低我都给你拉上了2个老爷们儿，这脑瓜咋整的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，这几个这10个别瞎别的都赶那牛犊舔的了，那好看吗？不是，我就这几个发卡都挺喜欢的，完我都夹上了。哎呀妈，你都真是，你都比我顺产那功夫啊，出来那功夫都比你光溜，比我都光溜。家哪嘎达的？在长春的，市里的。嗯呐，哪个区啊？2道区。2道的是吧？啊，不是绿园的吧？不是绿园的，离那挺近，反正啊，离那挺近。那个离的啊，离的。离婚的真能夹，那真能夹啊，没少夹那家伙的。离婚几年了？离婚2年了。离婚2个年头，处了吗？啊，处了。也处了，没嫌着。咋离的婚呢？啊，咱老爷们当时不玩我，玩别人，让我抓着了。你看，就这点破逼事儿，真的家人们。那不还是你做女人当失败了吗？啊！我也不失败呀。2口子那玩意儿你都说，你是2口子，哎呦我的妈！那你是不让他玩啊？我让他玩，他主要不玩我呀。哎呦我的妈！不玩你行，那咋回？用过啥呀？就是他总说人家就是孩子搁人家好，媳妇都别人家好，这么。那完然后婚内跟你存续期间找别人了？对，让我抓着了吗？还是让自个儿不中用，真的。你说你要会骚会浪会贱的话，他能放自己家那肉，他不吃，他非得到别人家食儿去？反正那见词说话我是不会，我就康康吃的说话，康吃的。那家上来那驴性劲儿挺那啥呢？对，反正我就是说话康康的，不会那温柔。那家假能说我不会。这嘴大眼儿小，不是那个咋能这说？那个也生过孩子吧？生过。谢松不呀？那生完了肯定有点松，裂纹了，缝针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缝几针呢？标几针呢？那昨天他妈还前天来老娘们他们一撇标11针，那撇标他们13针，加起来24针，我都合计怎么把他那卡布裆缝上的呢？多了个4针，你给你了4针呐？一共啊是还是一撇啊？我就缝4针，就缝4针是吧？对啊，单面啊还是双面啊？单面，左侧呀还是右侧呀？左侧。左侧缝4针。行。那个啥完，然后那个跟你前夫哥是那个抓着了是吧？抓着了。行可以。那个完，然后他净身出户了。那必须净身出户，能惯他吗？他说稀松吧，松不松不知道，真的松不松，我这眼睛也不是 X 光，我也不能趴他卡布裆去看看去，他大小。完那个啥，完然后那个你跟他离完婚这2年，自己也处了是吧？处了4个，不是，哎呀，4个，2年搞4个，反正也不算是4个，你就记3个吧。那你到底几个？啥叫不算放里几个呀？反正我那3个是放里了，那个就吐门口了，不知道算不算？你别算了。那3个进院了啊？那个在门口溜达走了。对，喝多了吐了啊。晕车了？有点那意思。这家还来个晕兵，不是，就是那你就一回呀，就呀。
嗯呐，就那一回，那还下次就不能再回了。啊，下回就没领他呗，没领他第二回呀？那还领啥了？你不中用啊？那也算不是？那这种情况下的话，算还是不算呢？啊？那吐到大门口了，也没说吐，也没说进院也没说那啥。我感觉这个应该不算吧，就溜达一回，再给一回机会，那也是你也是真的。你说你再给他第二回机会、第三回机会，他要再一、再二、再三，他都不中用，那他指定是不行了。对，那主要是当时整的，你说你这亲的跟他抓心挠肝的，多难受啊！整的还给你聊着起来了，完他完事了。嗯呐，你也挺他妈憋气，家们呢，挺气人呢。算，那就算半拉，一共算的离完婚2年3个半。行。长的多长时间呢？长的30分钟。处多长时间？奶奶啊，处半年。处半年呢？啊，处半年。短的呢？啊，短的就吐门口那个。对。那都不算啊。行，可以。单着干巴多久了？干巴得有3个月了。干巴得有3个来月了啊。行，消停了？没消停，有办法。有办法，也都自己就是解决了，是吧？行，可以。他说得算，算。完，然后那个啥，你那孩子现在归谁了？孩子现在归我了。归你了。他爹就是经常来看看啥的吗？我不用他看，就直接那钱到位就行。钱到位，每个月给多少钱呢？每个月给1000块钱。每个月给1000块钱，给的费劲吗？不费劲。你跟他爹还有联系吗？我跟他没啥联系的。你实话实说，姐妹儿，你那个实话实说，你就跟他离完婚之后搭过尬没？没有。离完婚之后扯完证之后没跟他搭过是不？不跟他还有啥搭的？就是敢抠屁眼的发誓不？我抠哪儿我都能敢发誓，抠哪儿都行。就跟孩子他爹没有联系是吧？你就有联系也不那个啥。不是我告诉你这人咋，我这人就是咋，你要背叛我一次，我这辈子我都不带用你的。啊，行，也是出溜够，跟他爹过多少年呢？哎呀妈，我家孩子8岁，跟他俩处6年的。啊，跟他处6年，行，可以。那你那个34岁，稀罕大点的，稀罕小点的呀？稀罕大点的。多大的呀？越大越好。越大越好啊？啊。80岁呢？不是，那岁数的话，那你说大多大啊？我寻思你说的是哪个大小啊？我寻思那啥，好地方呗。就我这是正经直播间，你别老往偏带行不行？啥玩意儿好地方啊？我说岁数要多大的？稀罕大的，稀罕小的。岁数28到45的。28，这家整这有零有整的，28到45的。啊。个头呢？个头1.7米到1.85米的。1.7米到1.85米的。行。经济水平呢？经济水平的话，年收入10来个就行。局部呢？局部80。啥玩意儿80啊？你又说啥去了，家人们呢？那啥局部啊？80什么 CM 呀？啊？80 CM。18 CM。你是说错啊？说要18还要80？80我这辈子我就是哪块我也给你找不着那大着灯儿，不是那大着灯是啥？娘18。你别吓唬我了行不？18。哎呦我的奶奶，我这一个桌子才他妈60 CM。18。你合计好了再说啊，找18也没有啊，18呀。10都12。10个得了。行。 10个就差一不二得了，你年收入还得找10W 往上的，28到45这个区间的，还得找1.70米到1.8米之内的，还得找他妈18的，我真闹腾，真的这逼活没个干。那你那个啥，对方离婚的话接受了不？
能接受，离婚能接受是吧？有孩子能接受不？能接受。行，可以。那个全国哪儿都能包邮啊？那说话我能听懂就行。我1.82米的行不？行啊。行。那个啥，我想问你的不良嗜好有啥没？愿意喝点，抽吗？不抽。马长城吗？不马。喝完之后呢？要。喝完就要啊？那你平常都跟谁喝呀，姐们儿啊？平常我跟我姐妹她们喝。跟姐们儿的老爷们儿喝不喝呀？我不能跟人喝，咱能干那事吗？那你喝完了就借着多了之后就要啊？那咱就说你自己孤家寡人一个人单身的话，你跟谁要去？我有冰箱。有冰箱储冰柜去啊？冰柜里边有蔬菜冰柜里行行可以。那你哎呀我的妈，喝完就要可咋整？一个月喝几回呀？1个月30天我能喝8回。一个月30天喝8回。1个礼拜2回呗。跟谁喝去？就跟那小姐们喝呀？有时跟小姐们喝，有时候自个儿喝，我自己愿意喝点风花雪月啥的。你风花雪月的，你纸醉金，那你不行啊，姐们儿啊！你喝完了那招乱套了，喝咋整啊？妈呀，我不带乱套的，2袖清风一本正。你就有家老爷们，我从来都不碰。哎呀，就你也不是啥养爷的子啊，家人们呢，你也不是啥省油的灯啊。那你那个啥，你姐们儿如果说另一半接受不了的话，能戒了不能不喝不？能啊，那能啊。除了喝点别的，好不好啊？别的不好。好色吗？哪个女的不好色？你看着好看老爷们不也多愿意瞅2眼吗？你那个稀罕啥样的呀？稀罕就是黑点的白点的呀？哎呀，就是肤色吧倒无所谓了，就长得得好看点的。那体格的这块不得硬实点的吗？对，体格必须得硬实点的，就能干活的，有腹肌的。那个就是最好别整那个肥肚变胖的那样式的，是不？对呀，大肚就是这最好小肚溜平的。大肚咧蝎的那不当害吗？行，完那个啥完，然后我想问一下他姐妹儿，你个人卫生咋样啊？我一天我洗2回。我洗嫩勤呢？大洗小洗啊，2回啊？哎，就搓吧搓吧，一天出了2回啊？你做啥工作的呀？我是卖内衣内裤的。卖内衣内裤的，那平常那一天2回都在家洗呀，在店里洗呀？我有的时候就是刺挠了，我就给店里边我就洗，准备小盆儿。刺挠了在店里都，你是正经内衣不？我那有啥不正经的？啥内衣我都卖，那不得挣钱吗？男士内衣呀，女士内衣呀，还男女都卖呀？男女都卖，那单卖的话那也不挣票的呀。不是，那你卖的内衣就是正常的3角搂不？你别像那有的那个屁股里边找裤衩的那样式的。那样式的我也有啊，那样式的卖能卖上价啊，那种还能卖上价？那你一年卖内衣多少钱呢？能挣10来个。卖内衣、裤衩子、胸罩、奶搂子啥的，能挣10来万。对呀，妈，这玩意儿暴利呀，家人们的，你这玩意儿10来万，行，卖几年了？我卖3年了。不管卖那个啥吗？不卖别的吗？对呀，我就卖的正经卖呀。我就感觉这老娘们有点他妈神叨鬼叨的，家人的是正经卖是不？我正经卖。那你那玩意儿有没有回头客？就是有那老爷们儿说找你买那个回头客那样式的，总来找你买那个搂子的。有啊，他总找我，有的时候还给这个买给那个买的，说我卖的那个内衣啥的好。就那你这样式的姐们儿，就有的呢，他不知道自己穿多大码怎么的，你上身试啊。我一打眼我能看出大小。哎呦我的妈！就那顾客别管男的女的，一打眼就能看出他大小。对呀，你冬天还就是讲话，我这眼睛现在慧眼识珠，你知道吧？冬天还能差一点，一到夏天，你看那小薄的色裤一穿，你一打眼，哎呦我的妈，你就知道咋回事。那等会儿敢讲话的，等会儿我要给你拉上了个老爷们的话，隔手机你能看出来大小不？你得让他站起来，让他穿薄点的行。你是看脸盘的呀，还是说看整体腰条啥的呀？
我看腰条啥的呗，真他妈神了哈！看脸盘能看出来。看脸盘子看不出来是吧？那看脸盘子有的时候就不一样啊。你这可倒好，你这绝活他妈挺牛逼呀！你教教我呗，你这慧眼识蛋呢？不是，实那是。等会儿我高低我都给你拉上了两个老爷们儿，专业的这都属于卖裤头的。那你那个现在有房没？有房。有车没？有车。有存款没？有存款。有饥荒没？没有。没有是吧？存款几位数？存款1、2、3、4位数。4位数的存款。那你这些年卖裤头挣的钱干啥去了都啊？花了。都花了？花谁身上？花老爷们身上了？花孩子身上了。花孩子身上了？孩子跟你？吹牛逼吧！你那钱都他妈养汉去了。我想问一下姐们儿，你对另一半有什么要求啊？对另一半要求得是体格子好，能应的活，能应的。啥叫应当啊？就是会干活呗，能吃饭。你上我这找铃铛来了？哎呀，我的妈，能应当？那找一个不是姐妹儿，那我告诉你，找一个说一天说悠你8回7回那样式的，完然后他日子不会过，他是书耍不成人那样式的，你要不？啊，那也不行，得找个会能挣票的。你说你这死出少，这好像要得来找丫的来了，你呀，你姐们儿，那我想问一下呢，姐们儿，你现在你那个，你父母身体都健康不？健康。跟你生活的吗？没有。没有是吧？独生子女啊？呐。现在那个就是自己有没有啥小家伙事儿啥的？有。有啊。那没少买吧？买了3个。买仨有使唤坏的没啊？有，就第一回没有经验，买个便宜的，买个给那直播间买的29.9块，完了说介绍的成好了，完我一寻买个试试吧，抱试试态度买完回家之后，那个韭菜地给我燎冒烟了，完了后来我换个好点的，暂时我也没舍得钱，就4位数存款，你说我能舍得票子吗？我这买199的，完使半浪没电了，你这整的上不上下不下的，挺难受的。这回的贵，这个1699。哎呀，你这老帮子一天天跟你也没少受坎坷呀。那你有没有想好了呀？我没有想好的。没有想好的是吧？完然后也不养汉，平常。不是，那养那汉干不养啊？不养那玩意儿啊？你这个卫生啊、家务、洗衣服、做饭啥的都能干不？洗衣服、做饭我全都能干，全都能干是吧？完那个还能生育不？能生，拿回来能生。带环不？带呢。带着呢。啊，等摘了再来找了呗。你说摘就摘嘛，那就今天就像相成了，下播我就摘去。我就不愿意给你们这帮带环的香，你知道为啥不？为啥呀？就你们等会儿说句不好听的，等会儿敢讲话，要真要上了，那上来那邪乎气摘环你都要钱呢。那不能要啥呀？不要摘环钱吧？不要。我就最烦给这帮带环的老娘们香，带几年了？哎呀妈呀，我这带的时间可长了，都带8年了。哎呀我的妈，欠肉里还不好摘呢。人家当时给我带最好的，我就怕香肉里边疼。明年我得找个老爷们，真的，我在这边相亲，那边老爷们给我负责摘环，多挣点钱。那个啥，完那个我想问人家姐们儿，就是如果说人家领个孩子的话，给人当后妈能接受了不？能啊，这都能接受是吧？必须接受。其他要求都没有了？那没有了，赶快我找个老爷们吧。可以，行，来吧。找1、2、3、4、5个也不能都给你拉上来，这屏幕直播间也照不下。我给你找一个61的，你能干不？不是，你最好你看有岁数小，我先找个小的。小的？不是岁数小的，实在不行你再给我找61。我找一个岁数小的。23的。行，哎，这个上来行。他还想霍霍个青苗的，那你是34，你都老帮菜了，你说拖家带口、拖儿带女的，真的你还找个23的，人家里也不能干呢。还找岁数小7岁行不？你还比我儿子大呢，不行。等会儿呢，我给你拉吧。23、59，这丧偶的我也给你整上来。